生啊，我爱上英雄了。刘邦戴着一个暴秦的帽子，一戴戴了2000多年。我今天帮秦始皇平反，老师带着猪去拜秦始皇陵。那天天下大雨，秦始皇哭了，因为只有老师懂他呀。汉奸了！你是不是汉奸？关我什么事？我现在只想赶紧找到这位爱卿，他太懂我了。来人呐，把他给我带到皇陵里来，我把誓师代代为我守灵。长那个皇帝哟，那能群众으로항복하겠느냐？죽을죄를지었나이다，장군。啊？이제통치종이세민은그들의잘못을시인하고용서를구하였습니다。想不到高丽人的后裔竟然如此恬不知耻。无忌，你去把李靖请求尉迟恭全部喊过来，我要想再会合这群高丽人。陛下，其实此高丽非彼高丽，我们当初打的高丽是高氏高丽，也就是高句丽，已经灭亡了。今天这群高丽其实是当初被高句丽暴打的新罗。那他们这么着急认主宗干什么？丞相，我这里有一本司马家的野史，你有兴趣吗？哼，又来，不就是王朝更迭，兴衰罔替吗？他司马靖最后不也一样扬灰青石？文和呀文和，在你眼里我肚量这么小的吗？丞相，要不您还是先看看。行吧，我倒要看看有多野。甘露五年，司马昭携天子曹髦出，将欲知当今行龙阳于众。帝宁死不从，然甲胄成计，以武力强谋。曹髦古道破裂，留学数日光。司马懿。